阿尼玛亲，阿尼玛亲，责任为谁？38。临近中午，在简易公路下方出现了一座四四方方的白帐篷，一位少女大声地喊我们来喝茶，旁边是一个穿袈裟的少年，后来知道是姐弟俩。少女叫达瓦佐玛，会说汉语，在马青县民族中学读高一。少年在附近的寺院为生，还有一个哥哥是牧人。他们的母亲正用羊毛编织绳索，瘦削的身躯好似蕴藏着用不完的力量。片刻过后，他们的父亲放牧归来，盯着正吃糌粑和油炸点心的我和卡提亚，不苟言笑，而我俩又渴又饿。吃饱喝足，问起哪种帐篷更好。用牦牛毛编织的黑帐篷当然好看，遮风挡雨，冬暖夏凉，但很沉重。白帆布帐篷是乡政府发的，织起来容易，携带也轻巧。在放牧的季节，与同队的牧户赶着100多头牦牛和200多头羊来到牧场，还带着3、4头懒洋洋的獒犬和3、4只小猫，还有一台破旧的电视机，晚上用太阳能发电，看青海台的藏语卫视。达瓦佐玛无限向往地说，等他毕业了，全家就去朝拜拉萨。39。走在这长长的勒锅路上，远远近近都是起伏的山，天空高远，云朵密集，河道纵横，流水清澈，许多植物是从未见过的植物，有些动物是很久不见的动物。边走边用耳机听下载的书，正在讲植物的种子如何散布各方，有的是被会飞的动物边吃边抛下，有的是被饥饿的动物吃掉之后，它们跑来跑去，随地排泄而留下。这说明世上万物相互依存，种子变成果实是由外力相助的，这也是一种因果关系。那么我又是一粒什么样的种子呢？会被什么样的外力带走呢？被飞翔的鹰吗？被奔跑的狼吗？还是被这位戴羊毡帽的阿尼玛亲？可他在哪里？想想就觉得美好，忍不住咧嘴笑了。40。这个地方叫什么？养热大队。大队有多少人？大队1队、2队、7队有7个小队。就是，我们2队嘛。你们是下大武乡的。就是。这些简单的对话是我跟偶遇的牧人用汉语说的。果洛话和我的拉萨话之间像隔了一堵不太高的墙，若图方便的话，说汉语对我们都轻松些。许多新生事物用汉语说更方便。我再翻译给会藏语不会汉语的卡提亚。果洛话很硬，弹音多；拉萨话很轻，很柔和。我们相互道声 demo，
就迅速转成汉语了，不免带着几分羞愧，也带着被驯化的因果，我暗自叹息。